大家好，我们来介绍一下这个的手模。然后这个是一个折叠的手柄，方便外出携带收纳。这里它可以活动，然后这里是磁吸的结构，这里是6角的中轴，一体式的 CNC 铝合金材质。然后对标的是 C40，C40采用的是塑料的内架。在塑料内架 PC 料在低温受力过大的时候，个别容易有裂痕，而铝合金一体式的 CNC 它坚固耐用，可以说用100年都没问题了。然后这个机身用类似于 C60 的风格，但又不同于 C60，简约大方，容易抓握，研磨起来比较省力。C40同款的内刀旁反向的逆时针研磨，轻松省力。然后这下面是磁吸粉杯，可以旋转打开。粉杯下面有细粉筛，在手冲的时候，研磨过程中起到一个筛细粉的作用。筛过的细粉可以选择后下冲煮。这里面有不锈钢网。这个是39毫米的高档钢刀旁。这个出粉的均匀度可以同 C40做对比，是同级别的刀旁。我们可以看刀旁的纹路，我们测过它出粉的粒径分布跟 C40是一致性的。这个纹路，它的材质跟纹路跟 C40的是一致，但是区别在于这个方向是逆时针转向。这里有一个缺口，它是方便大颗粒的豆能够快速的进入，在手摇磨到最后的阶段，能够比较快速的进入刀旁研磨。全体的机身都是铝合金金属结构，里面的结构空间比较容易清洁，没有阻挡。下面我来展示一下意式的出粉状况。这个细腻的程度跟面粉的细腻程度接近。做土耳其是可以说是最细的咖啡粉粒径了。